不把那个灯下来？为什么还要挂那边电？对啊，我们上完做完这样，做完就把它撤掉了。他说哎没有货，干了货只是下单了。好像。
秒数之内要发出去。哎，怎么可能？啊，可是刚刚是有人对啊，应该不是吧？不知道。记得好像吹哨几秒之内球就要发出去。可是刚刚是因为有人啊，不知道。
时尚吗？就是很时尚的颜色啊，对啊。所以我就觉得那只猴子实在太适合那么时尚，我就没有选这个颜色。不觉得颜色真的很时尚吗？